来高雄医学大学吃一天，能吃些什么？今天来到三民寻找美味小吃，Go！第一站上海生煎汤包，本来以为是包卤，没有想到是平底锅，也不错。但人潮还是让我重拾信心。小份6粒生煎包，台币70元。虽然知道会爆汁，但没想到会那么夸张。表皮酥软，搭配它的辣酱更上头。下一站来自皮塔饼，皮塔饼是阿拉伯的面包，像这样挤压面团，再放入满满的馅料，放入烤箱，再拿出，当当，这就是热腾腾的皮塔饼啦。松松软软的饼皮中搭上满意的肉馅与超长的拉丝起司，完全就是高配版的披萨嘛。再来吃个甜点，芝麻白糖果，台币20元。Q 弹嚼劲的口感中带了满满的芝麻香，还不错，推一个。饱食的一天，我是小优，下次见。